哦豁，鸡飛蛋跑！如此好的狸猫换太子的機會，竟被你們這幾個飯桶給搞砸了！你這不知變通的貨，讓你們去宮外找個男嬰以假亂真，怎麼抱了個女嬰回来？心妃那個小可愛都有了8皇子，我豈會叫他踩在我頭上？哼，皇子誰不會生？從今天起，他就是大楚的9皇子。你听说了嗎？摄政王凱旋回宮了，又打了勝仗。還不止呢，聽說他此行帶了一個非常漂亮的女子回來，是在戰場上擒獲的。啊，那位性情桀驁、手腕雷厲的皇叔，他可是連父皇賜婚都敢拒，身邊連個暖床侍女都沒有的鐵樹啊！天塌了，竟然帶女子回宮了！那該是怎樣绝色的女子才能令他動心？不行，我得去看看。我没有偷看皇叔洗澡。我楚離，堂堂大楚9殿下，當今聖上膝下最年幼的兒子，打小便頗得父皇母妃寵愛。可事實上，我是個女兒身。要問我為何非得女扮男裝，全拜我那一生一燒強不服輸的母親溫妃所賜。哎呦喂啊！我的9殿下耶，您身下墊着那麼大一塊護臀軟墊，叫得這般撕心裂肺。若是叫壞了嗓子，回頭皇上和溫妃娘娘聽了，可該心疼了。得虧父皇偏疼我，給我放水。20板子要是真打在屁股上，定會開花。不過我不叫慘點兒，怎麼逼真？啊！萬惡的攝政王！大家同為男子，我偷看他洗澡幹什麼？這不明擺着是找借口整我？從小到大吃了他多少暗虧？楚國上下誰不知道父皇最疼我？他分明就是嫉妒，想弄死我好搶皇位。朱棣遲，你千萬別有栽在我手裡的一天！哎呦，小祖宗，你可快閉嘴吧！你還是莫去招惹攝政王了。人攝政王3歲吟詩，5歲習武，12歲就上戰場，10年來戰功赫赫，他哪有栽在您手裡的一天啊？小凳子，你瞧不起我？呵呵，就算我打不過那火焰王，可他整整大我7歲，肯定嘎我前頭，等着瞧吧！到時我給他粉都挖了，我還要攝政王到！我要搶你媳婦兒，我還要去挖你祖墳，我還要去掀了你的攝政王府！啊，痛死老子了！攝政王到！皇叔，侄兒真不是有心的。您看这20板子也快挨完了，您老就消消氣吧。九皇子，您方才豪言壯誓呢。知錯了。皇叔，我知錯了。既已認罪，行刑怎可中途停滯？繼續。不，我沒錯，我本意是去靈華殿看望您，哪知道您大白天的在洗澡啊！我不是故意的。還敢嘴硬，給本王狠狠地打，打到他認錯為止。這火閻王想直接要我的命就直說。皇叔，您這趟怕不是專門來折煞侄兒的吧？本王是來親自監督的。啊！痛死我了！皇叔，我真的知錯了，我不該闖靈華殿，我發誓再也不敢了，您饒了我吧！以後打死我也不敢吃攝政王的瓜了。皇叔，饒命啊！我真知道錯了啊！皇叔繼續。楚地池，我搓你奶奶腿！你就是故意整我！我要去告訴父皇，我要搶你媳婦兒，我還要去挖你祖墳。我還要去掀了你的攝政王府！啊！痛死老子了！楚地池，我做鬼都不會放過你！禀王爺，9殿下他生生疼暈過去了。抬回去。主子，
您回京途中遭俘，暗傷未愈。今日亲临慎刑司，若讓圣上尋了錯處，他既費盡心機在半路設下殺局，這般厚賜，本王若不連本帶利地討在他在乎的妖子身上，豈不辜負了聖恩？母妃，那火焰王今天又尋儿臣的晦氣。打住！你这一身血可拉几的，可別蒼髒了本宫新上的云锦罗裙。你皮糙肉厚，挨頓打死不了，本宮的衣裳毀了可是要命的。早与你说過多少回，没事少去那尊煞神跟前晃悠，连你父皇都要忌惮他3分。今日留你一口气，已算是他心善了。一统九州，再不济，自己当皇帝，下旨赦免自己。他楚地池若真想要那把龙椅，尽管造反去便是。就因为父皇平日里多疼我幾分，他便非要置我於死地。你這孩子，深宫內院，這等大逆不道的話也敢往外吐露，也不怕被人聽去捉了把柄。母妃，這女扮濃妝的戲，兒臣實在唱不下去了。天爺喲，天菩薩！此事一旦敗露，便是欺君之罪，你我乃至整個溫家都得滿門遭殃。離兒，當年本宮雖是權宜之計報了你頂缸，可捫心自問，母妃這些年待你不薄，你可得給溫家留條生路啊！可這般隱瞞絕非長久之計，及冠之後若不娶妻，照樣是死罪。倒不如我們早做打算，以免案發時牽連過廣。唉，說到底，都怪本宮當年年輕氣盛，偏要與新妃爭那一時之氣，才落下這般騎虎難下的禍根。公主冒充皇子，乃欺君罔上之大罪。更謊言，你還是本宮當年從外頭抱養來的外族血統。這兩樁罪加在一處，一旦東窗事發，九族消消樂。這欺君之罪，唯有潑天之功可免。不若你去將南疆收復了。皇叔打了4次都沒肯下來的南疆，您是嫌兒臣今日挨的麻子不夠重，想直接送我上路？那你索性去蕩平周邊諸國，一統九州。母妃當我是許願池裡的王八，光張個嘴巴吧。我要是能一統九州大陸，還會趴在這裡絞盡腦汁？唉，再不濟，自己當皇帝，下旨赦免自己。上頭8個如狼似虎的皇兄，外加一個虎視眈眈的皇叔。母妃，您是擔心兒子嘎得不夠快嗎？你看看你，這也不成，那也不敢。本宮這做娘的，還能憑空給你變出法子不成？娘娘，攝政王府的崇豐大人求見九殿下。在，好漢不吃眼前虧。你皇叔向來孤高，不屑與無用之人計較。你暫且忍忍，母妃先撤了。誰是無用之人？當真什麼都聽我的。任憑殿下吩咐，不必憐惜，盡情的作踐奴家吧。好，現在去把昭蘭殿所有的宮。卑職見過九殿下。皇叔又有什麼吩咐？攝政王體恤殿下，特命卑職送來家人一位。王爺有言，殿下既已到了枝木少醫的年紀，若真有那方面需求，大可稟明聖上賜婚，實不必行那等8牆角、虧人沐浴的齷齪之舉。有賊心無賊膽，反倒落了下乘。楚地是你欺人太甚！我偷看你洗澡就是覬覦你的美色嗎？清白絕悔！該死的楚地池，竟堂而皇之派人來敗壞我的清譽。奴家暖玉一心侍奉九殿下，奴家雖愚笨，可伺候人做粗活樣樣皆能，只求殿下開恩留下奴家，奴家定全心全意伺候得您滿意。當真什麼都聽我的。任憑殿下吩咐，不必憐惜，盡情的作踐奴家吧。好，現在去把昭蘭殿所有的宮桶裡裡外外刷得能照出人影來，去。啊！主子，屬下借送人之機，將昭蘭殿暗搜了一遍，
諸位皇子中，唯有九殿下近日出入過相思門。本王常年在外征戰，竟沒看出這位九侄兒還有這份膽識心胸。相思門乃江湖頂尖殺手組織，出手必見血。此次主子回京路上遭遇伏擊，險些被他們一箭入心。可九殿下文不成武不就，難登大雅之堂，會不會是有人雇凶，故意讓九殿下背這口黑鍋？哼！那個心狠手辣的老匹夫，我诅咒他生兒子没屁眼！我要扎小人儿，扎死他！我2根指頭碾死他！楚地池這個戲，遲早有一天我要讓他悔不當初。按輩分，你當喚本王一聲皇叔。完了，無名小爺！小九怎可直呼本王名諱？自幼學的尊長孝義，都讀進狗肚子裡了。皇叔，侄兒方才是在罵大皇兄楚元池，小九萬萬不敢对话皇叔不敬。是吗？是的。既然不喜大皇子，往後便少与他来往。父皇曾言，摄政王企圖离間我們兄弟，好漁翁得利。大皇兄再不濟，我也絕不上攝政王的當。耳聾了，一頓板子還沒長記性。聽到了，2個耳朵都聽得真真切切。堂堂男兒，這身體卻比女子還要嬌，屁股竟比女子還要翹，不像話。哪裡翹了？明明是被你打腫的。我的尊嚴起不來了。夏日炎炎，還是這地上陰涼些，好乘涼。那小九便慢慢乘涼，本王軍務在身，不奉陪了。不好了！快來人啊！九弟被打傻了，他把自己當成狗了！閉嘴！你才是狗！狗爸，快扶我起來！想當年新妃生了八皇哥，為了惡心我母妃，特意把太監賜名鳖九。我母妃不甘示弱，給我的太監賜名狗八。兩宮鬥了18年，偏偏我跟八皇兄成了過命的兄弟，這找誰說理去？皇叔又對你下黑手了，可不是那老賊。他此次凱旋，聲勢滔天，依我看，他拿你開刀，分明是殺雞儆猴，警告皇室。而且聽說他此番鎮壓邊關簽了合約，未來不起戰事，他不會再出征了。你說什麼？他不走了？九弟，你挺住啊！九弟的傷可好些了，勞大皇兄記掛。弟弟皮實，這板子不礙事，還以莫須有的罪名辱你，分明是在打我們皇家的臉面。皇兄深知你心中委屈，今夜為兄已布下天羅地網，定為你將這筆血債連本帶利的討回來。大皇兄生母只是一位貴人，雖是庶長子，平日裡待人寬和，對我也多有扶照。可那活閻王如今風頭正盛，怎能讓他為我涉險？皇兄的厚意，弟弟心領了。只是皇叔剛立下赫赫戰功，聲名如日中天，請大皇兄萬事謹慎，切莫為了弟弟去觸他的眉頭。你莫要多慮，一切有皇兄在。為什麼他一人之下萬人之上？就算要挨着做，也該是前面8個皇兄頂着，為何是我挨着他？父皇，兒臣排行老9，不知為何這坐席竟被排得如此靠前。小九身量不足，若是坐得遠了，朕便瞧不見你了。真的會謝。众卿免禮落座。今夜家宴乃為慶賀攝政王大捷，為我大楚簽下30年和平條約，此乃大楚之福，萬民之福。敬攝政王殿下。和这煞神挨着，太煎熬了。這慶功宴何時是個頭啊？世間真有如此剛硬之玉？玉石向來清脆易碎，當真能如利劍一般堅毅不折？玉做的劍，這玩意兒不是一顆就碎的嗎？此乃本王西征時從西域千米雪山之下挖出的金碧藍玉，傳聞此玉硬如鋼鐵，
削鐵如荼。本王特命刻巧匠连夜打磨成剑，赠与皇兄。此剑既可赏玩，亦能杀人。皇兄拿捏时还请当心些，仔细这锋刃刺破了皇兄的龙椅。母妃之前所言极是，她果真有谋反的不臣之心。父皇，別猶豫了，快快下旨處置他！哈哈哈哈！世間竟有這般堅不可摧的美玉，朕倒真是開了眼界。皇兒們，你們也都不妨湊近瞧瞧，長長見識。確是一塊不可多得的上乘美玉，美玉難求，皇叔費心了。處止生涼，還真是極品。處止生涼，還真是極品。九弟好深厚的内力呀！傳聞中堅不可摧的西域鷹臂藍玉，原來不過如此。皇叔竟還將此等破爛當成奇珍異寶獻給父皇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！不是我，真不是我，我就像摸豆腐一樣碰了他一下，我根本沒使勁兒啊！攝政王常年征戰沙場，西域風沙漫天，難免眯了眼，分不清這烈玉與寶劍的區別，想必也是無心之失。這幫老登是嫌死得不夠快嗎？為什麼要連累我這個無辜的路人甲？美玉自古易碎，這藍玉也未能免足。皇叔定是被西域那幫狡詐賊子給蒙騙了。皇叔上了當也是有的，幸得今日九弟及時出手試探，否則大家全被蒙在鼓裡，豈不都成了笑話？不是我沒有，我真的沒。靈帝池走死！小九，你今日最得朕心。父皇，完了，全完了！摄政王公然挑釁皇帝，我卻一指頭戳碎了他的臉面，讓他成了全天下的笑柄。這無異於在大庭廣眾之下狠狠扇了他10幾個大耳光啊！這味道不對，是陳醋！完了，我現在連身首異出口，埋在哪塊風水寶地都已經想好了。父皇，兒臣忽覺身體不適，恐是傷口崩裂，需先行離席，兒臣告退。蒼天在上，我發誓方才真只是輕輕碰了一下，到底是哪個汪犢子幹的？接下來這段日子，我必須緊閉殿門，大門不出，二門不邁，千萬別讓攝政王找我的麻煩。攝政王，他已中調，定跑不遠。找，快找，追！嬪妃爭寵的手段，他中了那種藥，不能是我，哪怕是個宮女都不能是我。放開我！本王會給你一個名分。住手！不要！主兒，您這是去哪兒了？奴才尋了您一晚上。等等，您這衣裳怎麼……今夜之事，不准向任何人提及。將我的衣裳、鞋子、香囊統統拿去燒掉。是。今夜之事，不准向任何人提及。将我的衣裳、鞋子、香囊統統拿去燒掉。
是。等等，不能烧！庆功宴上我穿的什么，百官都瞧见了。若是烧了，反倒欲盖弥彰。更何况，摄政王之前塞的那個女人還在殿內，不能驚動她。拿去洗，像尋常一樣清洗，絕不可引人生疑。再去給我打熱水，不，3更半夜無故沐浴，同樣惹人生疑。便說我回來時不慎摔了一跤，傷口撕裂，痛暈了過去。你來幫我重新包紮。是。今夜之事絕不能讓任何人知道，女扮男裝死罪，非皇室血脈死罪，10個腦袋也不夠掉。楚繼遲，你這八字必定克我！奴才給九殿下請安，奉皇後娘娘懿旨，請九殿下即刻前往清雪宮。何事？昨夜摄政王疑似侵犯了清雪宮的蘭貴人，皇上震怒，皇後娘娘正在嚴查，特請昨夜當值的侍衛以及幾位尚未出宮見撫的殿下過去一一查驗。他昨夜與我下半夜竟還玷污蘭貴人，那可是他叔嫂，這個豬都不如的畜生！更衣！救！既已破案，便該嚴懲。皇後仁慈，下面的人難免膽大妄為，本王不過舉手之勞，皇後不必言謝。既已破案，便該嚴懲。皇後仁慈，下面的人難免膽大妄為，本王不過舉手之勞，皇後不必言謝。蘭貴人與侍衛私通，栽贓攝政王，證據確鑿。來人，將蘭貴人打入冷宮，賜白翎。冤枉啊！皇叔，皇叔！你身上什麼味道？我身上……皇叔明鉴，侄兒昨夜在慶功宴上多談了幾杯，回宮倒頭便睡，未曾沐浴。再加上這夏日炎炎，想必是酒氣混雜着汗水，捂出了一身酸餿味。你送本王出宮。皇叔這般大人了，還要人送？宮中太監侍衛如雲，哪裡輪得到侄兒？皇叔，侄兒送你。走快些！侄兒傷口痛，走不快。皇叔若嫌棄，不如叫……皇叔！再敢多嘴，本王便捏死你！走！這火阎王說要殺我，絕不是戲言，我這輩子都不想跟他扯上干係，老天為何偏要捉弄我？就這點鼠膽，也敢次次跟本王作對？我何時與你作對過？皇叔慢走，侄兒告辭。主子，您的傷明明已癒6成，怎會崩裂至此？昨夜藥性太烈，魏玄出入又折騰了一宿。那女子的模樣在暗夜中始終看不真切。去查這絲線的主人是誰？攝政王根本沒有碰蘭貴人，那他昨夜中藥後究竟躲去哪兒了？夜來花的幽氣一旦沾染上陳醋，在置於人多悶熱的大殿之內，便是最烈性的催情猛劑，內力越深，藥性反噬越狠。他不解藥便會爆體而亡，
如今好端端的出宮，莫不是随便找了个宫女？大哥在想什么？昨夜我趁乱将夜来花抹在了小九的手腕上，小九心思单纯，还将我当好哥哥，我实在有些于心不忍。大哥，心不狠，地位不穩，父皇迟遲未立储，其余几個弟弟虎視眈眈，若有片刻行差踏錯，便是萬劫不復。攝政王是父皇的心腹大患，也是你登頂東宮的最大絆腳石。小九若能當這把替罪的刀，替你除掉他，那是小九的福氣。傳我的話，即刻起緊閉殿門。未來1個月，除了母妃和御膳房的人，任何人不得出入昭蘭殿。惹不起，我躲總行了吧？攝政王總不可能撬我宮門找麻煩吧？主兒，那秦家少將軍若是來尋您玩呢？除了母妃、御膳房，加上秦沐玉，其餘人一概不見。惹不起那尊活綿王，我躲。主兒，您昨夜的衣裳都洗淨了，只是這隻香囊，奴才不敢過水。這香囊應該是昨夜在花壇時弄亂的，好煩！這可是母妃親手繡的香囊，總不能扔了吧？若母妃問起，便說我拿它壓着安枕了。洗掉昨夜那人留下的所有氣味，絕不能留下一絲一毫！什麼人在外頭鬼鬼祟祟？殿下莫驚，奴家暖玉特來伺候殿下梳洗的。這是活閻王安插的眼線，若不尋個由頭將他轟走，我日後連睡覺都得睜着一隻眼。好大的膽子，竟敢隨意窺視本皇子沐玉！來人，將這個膽大妄為的婢女拖出去，狠狠賞她20庭鞭！啊！這打我！我做錯什麼了？若是女子被看，卿玉如性命，自該重罰。可九皇子是男子啊！殿下，奴婢冤枉啊！這難道不是規格情趣嗎？殿下！哎，聽聞了嗎？攝政王賞賜的那位絕色佳人，竟被咱們九殿下打得下不了床。軟玉溫香抱滿懷，殿下竟辣手摧花。你說殿下該不會是身子骨有恙？莫不是真有隱疾？九殿下不舉啊！是無名秀引！哎呦喂，我的九殿下哎，您這昭蘭殿捂得連隻飛鳥都進不去，不知道的還以為裡頭藏着什麼稀世奇珍呢。公公此番踏足，有何見教？陛下口諭，宣您即刻前往御書房，說是要重重封賞您呢。勞煩公公回稟，就說我清心寡欲，無福消受。慶功宴的黑鍋還沒洗淨，我閉門謝客才換來這幾天清靜。只要狗到18歲出宮見福，便是天高任鳥飛，打死我也不出這扇門。哎呦，我的親祖宗！這滿朝文武敢把陛下的恩典往外推的，您可是破天荒頭一個。那就替我謝恩，全充入大楚國庫，全當兒臣體恤民情的一片孝心了。唉，那可真是可惜了。陛下原本備下的可是實打實的赤金元寶啊！金元寶！公公稍後片刻，本殿下這就更衣面聖。朕的小九，果真是朕的貼心肺腑。壞了，但凡父皇如此說話，必有大禍降臨。楚敵池內撒氏自打凱旋，行事張狂，我行我素，滿朝臣子噤若寒蟬。唯有小九膽色過人，將他安插進來的美人好生教訓了一番，真是替朕出了口盤桓已久的惡氣。朕已趁此由頭，治他一個向皇嗣獻媚滋事的罪過，降旨責罰。想必這陣子他總該消停一陣子了。人在家中坐，禍從天上來。我打暖
婉玉纯粹是因为摄政王打了我只不过是打回去出口恶气，您却拿我当出头鸟去拔了那活绵王的胡须，这下算是跟那大魔王结下天大的梁子了。小九啊，论朝政，你确实不及你几个哥哥，文不成，武不就，胆子小，饭量又大，个头还钻不起来，但你却是朕最中意的儿臣叩谢父皇盛赞。主子，探子急报，摄政王已然入宫，正杀气腾腾的朝咱们昭兰殿逼近。咱们要開殿門嗎？關死！拿頂門柱死死卡住，能頂多久頂多久。我先去太后宮裡避避風頭。主子，您那傷口才剛結痂，千萬仔細着點兒。快去前殿守着，莫管我死活。小九這般好身手，憨強作甚？處離！無名休矣！這下新仇舊恨，非得在床上躺足半月不可。他定是我前世的怨孽。放開我！是你方才如八爪一般死死盤着本王的脖子，反倒怪本王不放手。怎麼，做了什麼見不得人的勾當，須得翻牆逃命？我行得端坐得正，哪來的心虛？我不過是想去壽康宮給太後請安，走這條道更近些罷了。巧得很，本王也要去壽康宮，正好同路。早知如此，打死我也去太後那兒。父皇啊，你要對付攝政王，別拿我當幌子，兒臣的命不是命嗎？怎麼，傷了腿，便連步子都邁不開了？外界傳言說你巨，莫不是你真有那等斷袖的癖好？你，皇叔莫要血口噴人，說我不舉。皇叔您這把年紀了，尚未娶妻納妾，莫非也是患了這等難言的隱疾？敢說我一把年紀的人，你是頭一個。本王戎馬半生，鐵骨錚錚，為大楚萬千男兒做表率，熱血方剛，方為我大楚男兒。至今未娶，不過是為免日後娶了王妃，還得附贈一個像你這般扭捏作態、娘裡娘氣的小舅子。娘裡娘氣，我堂堂7尺男兒，將來自會如皇叔一般精忠報國。只是我現在年紀尚輕，身子骨還沒長開，用不着皇叔閒吃蘿蔔淡操心。口舌之利，既然小九志向如此遠大，不妨你我叔侄比試一番，看看誰能尿得更遠。你今年幾歲了？竟拿這等幼稚的把戲來惡狠狠我！難道這是天底下所有男人都喜愛的比試？幼稚，幼稚至極！我已至束髮之年，豈會玩這等把戲？請皇叔慎言。都束髮了，還穿着粉色衣裳，莫不是在這深宮裡養久了，真把自己當成了嬌滴滴的女嬌娥？攝政王莫不是又尋小九的開心了？皇祖母，皇叔他……皇祖母雖疼我，可一旦出了這壽康宮的門，這火妖定會剝了我的皮，當着本人的面告狀，純屬壽星宮上吊。皇叔他此番出征1年有餘，孫兒深知皇祖母獨掛，聽聞皇叔入宮，特地陪他老人家一同來給您請安呢。小九純孝，都坐吧。哀家知你心中不混，你在邊關奪血數年，昨日卻被皇帝收早了兵符。可你該明白，欲保這江山社稷穩固，這江山便不能有二主。他的勞苦功高是真，但功高震主也是真。
若民心所向皆是摄政王，而不是拥戴君王，大楚遲早会出亂子。臣在前線拼殺賣命，換來的便是一句功高震主的奪權。臣與將士們拿命護住的天下，就是要交到九皇子這等爛泥扶不上牆的廢物手下。太后看看皇帝那些兒子，心術不正者有之，軟弱無能者有之，哪一個堪當大任？若將大楚交於這幫子嗣，足以將大楚發揚光大。權柄之爭，最終苦的皆是黎民百姓。你膝下无子，不足以令人信服。做個一人之下，萬人之上的王爺，難道真委屈了你？清官難斷家務事，更何況還是皇家。上個月，天靈寺的法師為哀家供奉了一串佛珠，你帶哀家去一趟，上炷香，也順道去看看民生民計，靜靜你這顆殺伐之心吧。還杵着作甚？啊，我？跟本王走。這廝的私宅竟比父皇的御花園還要張狂，來這等隱秘之地作甚？莫不是要殺人滅口？哎呦！剛剛的氣息似乎在哪裡聞到過。路寬過丈也能撞上來，這雙眼珠子若是成了擺設，本王不介意替你剜了去。侄兒知錯。你把他帶來作甚？你身為朝廷武將，卻坐擁這等私產，就不怕那位知曉抄了你這滿園的奇珍異璧的話？皇叔明鑑，侄兒今日出門沒帶眼珠子，更沒長舌頭，在父皇跟前，侄兒保證連半個都不會漏下去。皇叔明鑑，侄兒今日出門沒帶眼珠子，更沒長舌頭，在父皇跟前，侄兒保證連半個字都不會漏下去。那可真是不巧了。這水榭的規矩，歷來是除了攝政王心腹，任何來過珊瑚水榭的人，便只能橫着出去呢。锦衣，別嚇他。見過九殿下。小夜行，父皇都曾讚譽他才能絕佳，心腹之臣，年僅26歲，便因謀略手段過人，坐上了正二品都督一職，坐鎮江南。有他在此，我這顆腦袋算是保住了。不過是交出了兵符嘛，何至於生這麼大肝火？要不要替你施上幾針，去這心頭火？皇帝以九皇子為由，強行收回兵權，這是要本王卸甲歸田，乾脆留在帝都城種地了。九殿下與陛下父子連心，想必這便是一出合謀算計你的好戲呢。沒有，我冤枉。九殿下平日裡與人為善，活潑純善，末將竟未看穿，殿下原來是個城府極深、善於偽裝的弄權高手。此等城府，不得不防。當着我的面這樣說我，真的合適嗎？唉，阿池親訓的黑甲衛，就這般白白拱手喪人，這口惡氣如何嚥得下？奪人所愛，猶如利刃剜心。不若，我們便取了九殿下項上人頭，裹屍送還御前，也好叫龍椅上那位嘗嘗這錐心之痛。等等，小都督，你不是父皇的心腹之臣嗎？感情我這是主動跑進賊窩當人質了。慶功宴上，殿下毀了金碧玉劍，足見其包藏禍心。若不盡早誅殺，必成大患。不過，殺人易惹麻煩上身，不如卸他一條胳膊，或是廢去雙腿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倒比一刀痛快來得刻骨銘心。這群魔鬼，當着當事人的面商量的面上，怎麼大卸八塊，連避嫌都省了嗎？還有小都督怎麼成反派了？父皇救命啊！哎呀，九殿下怎麼跌坐到地上了？皇叔，皇叔，
真是一无所知。蒼天在上，侄儿从未生过半点与您作对的心思啊！太后常言，子嗣乃国之根本。本王倒是好奇的紧，这大楚的江山，若是折损了几個子嗣，到底還轉不轉得動？他的意思是，半月後便是皇家秋獵，密林之中，刀劍無眼，獵物繁雜。若是哪幾位皇子不慎被流矢射了個對穿，想來也是合情合理。小九，你以為呢？他來真的，他要屠戮皇子。我若多嘴便是得罪他，若不吭聲便是眼睜睜看着皇兄們送死。這等要命的機密，為何偏偏要說與我聽？小九深知自古優勝劣汰，狹路相逢勇者勝的道理。小九天资駑鈍，遠不及諸位皇兄。侄兒只求偏安一隅，絕不敢與皇叔為敵。至於幾個皇兄，都不是省油的燈，個個手上都沾血。攝政王想殺他們，他們也會各憑本事。我連自己都護不住，更遑論去操心皇兄們。況且大家都異目所生，表面兄友弟恭，實際各有心思。時辰不早了，我們還要去天靈寺取佛珠。侄兒去外頭盯着他們備馬車，皇叔您先慢訓。不是說好不嚇唬他的嗎？一張嘴便是挑手斷腳，瞧把這可憐孩子嚇得跑都跑不贏。我觀他這般膽小如鼠，若真是裝出來的，那這偽裝的手段未免太登峰造極了。若他不是幕後黑手，那是誰借了他的手，在凱旋途中設伏刺殺你，又一步步籌謀了後續的連環計？誰最覬覦本王的黑甲衛，這局便是誰設的。我已部署妥當，黑甲衛內部確有暗鬼，你此番順水推舟將兵權交接，正好街門放鬆警惕之時，關門打狗，鏟除異己。至於那藥，我仍在加緊研制。皇家之人體恤涼薄，心狠得令人發指。為了防患於未然，扼殺一切爭儲的威脅，竟在你出生僅僅數月之時，便生生將七葉子這等陰毒之藥灌入你口中，絕了你的身孕能力，要你斷子。皇叔，說好的備置車駕呢？堂堂7尺男兒，不會騎馬。大楚的錦繡江山乃是馬背上拼殺出來的。陛下有你這等嬌貴的皇嗣，當真是臉上增光。你權傾朝野，你說了算。小爺我左耳進右耳出，全當狗吠，反正又掉不了一塊肉。君子六藝都學過，那是在安全的前提學的。但這應該是軍中的戰馬，戰馬桀驁，一般人難以駕馭啊！還不上馬？知道了。多謝殿下客氣。只是軍中戰馬性子剛烈，殿下務必抓牢缰繩。去請玄會大師，本王來替太後取佛珠。是，主子。皇叔且去忙正事，侄兒先去那邊給菩薩上炷香。這戰馬的鞍子是鐵打的嗎？大腿內側的皮絕對磨破了。皇祖母啊，您到底圖什麼？非要我跟着活阎王遭這份罪？腿磨破了？沒破。那你如胡松般在此處作甚？許久未曾縱馬，顛的尾椎骨有些發酸，侄兒在此緩口氣罷了。菩薩保佑，願能早日恢復女裝，且不受欺君之罪。等熬到出宮見府，宮外獨居，逍遙一世。對了，最好離攝政王那煞神越遠越好。世人皆愛求神拜佛，生老病死權柄自在，竟皆指望這泥塑木條的神佛。若求神當真有用，這世間還要刀劍何用？主子，玄會大師已在禪房恭候。交代你去查的事，喜怒可有眉目？屬下無能，請主子降罪。
那夜大宴，宮中女眷宫娥多如牛毛，未免他人起疑，惹出禍端，不敢大肆排查。单憑主子給的那幾縷冰藍色虛線，無異於大海撈針，確實無用。九弟，你怎的也來天靈寺了？芷溪見過表兄。太后近來鳳體不少，偶有咳疾，我特來菩薩跟前盡一份孝心，替老人家祈福。近日這天象陰晴不定，我家妍兒也染了風寒，九弟在外也需多加添衣。我這幾日被妍兒的病絆住了腳，連你受了廷章都沒能入宮探望。寺裡的素齋乃是一絕，咱們姑嫂難得遇上，待會兒不妨引五子禪房敘敘舊。皇嫂盛情，弟弟自當奉陪。表哥留步。表兄，這是芷涵親手縫制的香囊，內呈上等決明子，有寧心安神之效，還望表兄能……完了！自古来為了保證血脈純正的延續，貴族與皇室表親結合本是常事，可我是女兒一身啊，萬不能耽誤了表妹的大好姻緣。我一個紈絝，竟有這般該死的魅力，看來日後得低調些。表妹，很抱歉，我不能。還請表兄發發慈悲，替芷溪將此物轉交給五殿下，芷溪定當沒齒難忘。轉交五皇兄，五皇兄幼年傷了雙腿，成了廢人，終身只能在輪椅上度日。我的魅力竟連殘廢了的五皇兄都比不過。原來是托我帶給五皇兄啊！表妹放心，此事包在表兄身上。多謝表兄成全。想徹底除掉摄政王，便必須有人犧牲。万施主，你是过蒙，山妖处一出百年老宗倾倒，将下山的唯一栈道徹底封死了。什么？栈道损毁嚴重，看這雨勢，沒個2、3個時辰，絕難清理出一條道來。這可如何是好？妍兒還在府中高熱不退，正等着我回去看顧呢。這可要了我的命了！这可如何是好？府裡也沒個主事的人，也不知燕兒那風寒的湯藥灌下去沒有。都怪我，今日出門便沒看黃曆。長嫂切莫亂了陣腳。此刻山道泥濘，滿地殘枝，你若在半道上滑倒磕碰出個好歹，燕兒又該指望誰去？是呀，皇子妃，天在奈為，再急也急不過這潑天的雷雨。長嫂聽我一句勸，您這般乾耗着，也不是個事。不若去後頭的禪房裡避避風頭，沾沾佛門香火，靜靜心。等雨勢一些，自有人來通傳。可是長嫂掛心妍兒，妹妹又何嘗不惦念府裡那2個庶出的孩子？走吧。翠羽，沒瞧見你家主子身上沾了雨氣嗎？還不速去馬車上取件厚實的披風來。若讓主子染了寒氣，奴婢這就去。芷溪妹妹，勞煩你去前廊盯着些天色，若雨勢稍緩，馬上來告訴我們。哎，我這就去。長嫂身上見了些泥點子，這禪壺竟連塊素帕都沒備下。妹妹這就去尋主持討要幾條來。些許水漬，不打緊的。那怎成？長嫂自從誕下妍兒，身子骨便一直虛寒，若是因此落下病鴿，可是妹妹照顧不周了。您且安坐，我馬上回。珠兒，摄政王也被这暴雨困住了，就歇在后頭的另一間禪房裡。人手可都安置妥當了。珠兒放寬心，
尋來的都是不知深淺的市井莽漢，渾身都是蠻力。這麼大的雷雨掩護，裡頭那位就是喊破了天，外邊也聽不見半點聲聲。长嫂，莫怨妹妹心肠歹毒。攝政王如今也在天灵寺，你今日只要在此出了事，他将第一個被懷疑。想徹底除掉攝政王，便必須有人犧牲。唉，這雨就跟天漏了似的，可憐我院裡攤曬的干豆角，怕是全泡湯了。你怎的獨自在此處吹風？兩位皇嫂呢？大皇子妃因路斷一事心焦如焚，我便出來替她盯着雨勢，盼着能早些回府。小柿子還燒着呢。大皇嫂此刻歇在何處？在後院的禪房。我去瞧瞧她。人呢？不是說好這屋裡有個極品美嬌娘嗎？莫不是這院子長得都一樣，咱們摸錯門了？去旁邊擠雇主的银子，今兒這差事必須辦妥了。美娇娘，我来了！哎呦，冲撞了贵人，我们摸錯門了，公子莫怪。站住！做什麼的？公子明鉴，外頭風雨太大，我等兄弟只是進來避個雨。重風。公子饒命！饒命啊！我們找，我們全都找。我們是收了別人的銀聯，許個女子強行成好事的，這才挨個屋子找人呢。主子，大皇子妃與二皇子妃此刻也被大雨困在了寺裡。若二人出事，主子同在天靈寺，只怕逃不了責任。楚離呢？九殿下他不見了。皇叔，這兒呢。昨日你去哪兒了？大皇嫂急着回府，我便領她抄後山的小徑先下來了。你便將二皇子妃一人留在山上。昨日下山時，我們便找不見她人影了。大皇嫂急得冒火，我們找不到她，只好先下山了。連嘴裡的雞肉都不香了，皇叔怎麼這樣看着我？這眼神跟淬了毒似的。莫非我又做錯什麼了？還是出什麼事了？昨日若非那兩人誤打誤撞進了主子的禪房，皇子妃一旦出了事，主子都難逃其咎。偏偏這九殿下冒雨遁走，將自己摘得乾乾淨淨，這絕非巧合，太令人起疑了。哎，太后的開光佛，皇叔上來用些早膳嗎？軍務在身，即刻回宮。你昨夜沒牽馬，現下騎本王的坐騎回城。那皇叔呢？本王騎重風的。重風侍衛，勞駕拖我一把。本王的坐騎性子野，小九可得當心些，莫要折了骨頭。無妨，侄兒昨日不也是騎戰馬？主子懷疑九殿下是幕後黑手，可看他方才的做派，似乎當真毫不知情。蔣掖乃是隨主子橫掃千軍的赤血神駒，孤傲至極。除了主子，沒人能駕馭他。九皇子只怕要遭一番罪了。梨兒醒了，你那右臂摔到了，腫了一大片，還好你身上揣着佛珠，佛祖庇佑，才僥倖撿回一條命。你到底逞的什麼能，非要去碰那活閻王的戰馬？哪是我要逞能，分明是他讓我騎的。堂堂男兒不許哭！太後是讓攝政王去天靈寺取佛珠，你倒好，上趕着巴巴的貼上去。這下你父皇便是想尋個由頭治他，都找不到理由。什麼？皇祖母根本沒叫我去天靈寺。
這老賊竟是打着太后的幌子，特意把我诓出宫去下黑手。他这心肠简直比淬了毒的刀子还狠。娘娘，陛下听闻殿下坠马，正往咱们这儿赶呢。快，把本宫那盒梨瓜粉拿来，眼角多扫2甲，要哭过的那种。皇上，咱们的梨儿命好苦啊！狗爸，这屋里的摆设怎么瞧着这般眼生？这不是我的寝殿。回主子，这是偏殿。昨里暴雨，您那正殿不知怎的突然漏了大雨呢。奴才们只山罗一烧，依全叫水给泡呢。眼下只能在此暫避几日了。屋漏偏逢连夜雨，我这苦命的咸魚，怕是被阎王爺在生死簿上劃了重點吧。殿下，摄政王來探視您了。就說我昏迷未醒，人事不知，等我咽了氣再讓他來。本王不是聾子。我都已經臥病在床，傷重不已了，他還不放過我，殺到臉上來了，別太過分了。本王早已出言提醒，本王的馬不好駕馭，九皇子偏要自告奮勇，責任雖不在本王，可到底是本王的馬摔了你，自然是來看看你。皇叔莫不是特意來瞧我咽氣了沒有？那便大可放心，承蒙皇叔關照，我這條命還硬朗得緊，斷不會輕易如了你的願。對本王動手，膽子倒是越發見長了。我便是有通天的膽子，也及不上皇叔半分。謀害皇死這等大逆不道的勾當，皇叔做起來當真是得心應手，毫無愧色。哼，看來皇帝的愛子氣性不過如此。本王幾乎能預見到，再過數十載，大楚逐漸腐敗衰落的景象了。主子，突發消息，大皇子妃昨日下午從天靈寺回都時被山匪劫持，大皇子急於救人，卻雙雙被困，此刻安危不明。你把他們怎麼了？朱棣池，你究竟對他們下了什麼黑手？大皇兄可是你的骨肉至親，倘若他們有個三長兩短，燕兒要如何活下去？本王活了23載，倒從未聽聞這世上離了誰便當真活不下去的。當真是你做的？正因你心狠手辣，泯滅人性，創造這絕死谷裡的天道爆發，這便是你的報應，罷了他們！這就是你跟本王說話的語氣。你怎麼能做出這種手足相殘之事？就不怕報應嗎？看來這是皇帝的報應。朱棣池，再敢直呼本王名諱，當心你的舌頭。冰藍流蘇，這成色為何會出現在他的院子裡？哎呦喂，攝政王殿下，老奴可算尋着您了。陛下急旨，請王爺即可移步御書房面聖。帶路。主兒，方才攝政王離去之時，對着晾曬的那隻香囊看了好一會兒功夫，就是溫妃娘娘為您繡的慶功宴那晚您佩戴的那隻香囊。流蘇，她起疑了。快去把雙兒叫過來！此番西征，本王重傷未癒，需要好好調養一段時日。有滿朝文武為皇兄分憂，臣弟也放心了。告退。那香囊上的流蘇，與那晚扯下來的流蘇一模一樣。主子，現在出宮嗎？去招蘭殿。皇叔方才不是已經走了嗎？還有何指教？這香囊可是你的？什麼香囊？少跟本王裝傻！
你抖什么？主子饶命，那是奴婢的香囊。不过是一只香囊罢了，你何至于吓成这样？莫不是有什么事偷偷瞒着我？奴婢该死！庆宫宴那夜，奴婢准备回昭兰宫时，路过御花园时，突然被一双大手拖进了花丛。被那人，奴婢瞧清了他的面容，是摄政王殿下，怕是死罪，根本不敢向任何人提起。那天晚上我就说怎么找不到你人，原来你与摄政王正糊涂。出了这样的事，竟然不告诉我！奴婢绝无攀附摄政王之心，奴婢是被迫的，求主子，求王爷开恩吶！本王尚且一字未审，你倒豆子般交代的干脆，这会儿倒是不怕掉腦袋了。奴婢福薄，能与王爷一夜已是天大的福分，不敢奢求其他。哼，既对本王有心，那次日清晨本王被构陷玷污兰贵人时，你为何不出来替本王证明清白？奴婢那夜受了极大的惊吓，整日躲在耳房不敢见人。待听闻清雪宫的变故时，您已然出宫了。这香囊绣工不凡，用的是上贡的九云锦，恐怕不是你一个宫女配拥有的。奴婢的姑姑是锦绣司的掌事姑姑，姑姑用娘娘们裁衣服剩下来的边角布料，为奴婢绣了这只锦囊，用以安枕。冲锋，属下明白。主子，查证无误，他确有一姑母在锦绣司，宫人们也常以娘娘们赏赐的边角料丝制小物纸。想不到皇叔竟与我宫里的女婢結了這段露水姻緣，只是雙兒出身卑微，此事若宣揚出去，恐污了皇叔清譽。更何況您尚未大婚，憑空多出個通房，將來正事過門，怕是不好交代。不如由侄兒代勞，為皇叔安置好雙兒。侄兒保證，此事絕對不會有第五個人知曉。本王寵幸過的人，豈有薄待之理？既然雙兒已與本王有了夫妻之實，本王自會向皇兄討了她去。入我攝政王府做個通房，總不好讓外人以為本王薄情寡言，不負責任。奴婢謝王爺。總覺得不對勁，這活閻王何時在意過坊間生人？父皇賜婚無數，他都不屑一顧，怎會突然將一個宮女收入後院？皇叔這般憐香惜玉，實乃雙兒幾世修來的福分，想必皇叔定會好好善待於他。這是自然。回府。放眼天下，有哪個女子不仰慕攝政王？能入王府做個通房，已是登天的造化。謝主兒給奴婢這個機會，主兒所托，絕不會說漏半個字。雙兒，明日我會着人安排財物與侍女，全做你的嫁妝。雖是通房，也斷不能叫你白白受委屈。去吧。奴婢拜別主子。攝政王生性多疑，他今日答應的這般爽快，香囊的事，他應該信了吧？去宿臘月，邊關有個士兵謊報敵軍動向，被本王當場識破。本王把他的腿骨成9斬，賞給他親弟弟飲用。前歲有個不知死活的蠢貨妄圖蒙騙本王，如今墳頭草怕是有2米高了，欺瞞本王，你可知是何下場？王爺明鑑，奴婢對王爺的新日月可表絕無半句虛言呢。哼，是嗎？你倒說說，那夜在花壇時，你當時從本王腰間拽走了什麼物件？是扯壞了王爺的玉佩穗子。那夜，本王腰間除了佩劍，未懸一物。王爺饒命！來人，拖出去，杖責30，留他一口氣，看挖起來，給本王好好的審。殿下開恩，奴婢知錯了。殿下。那日
马發了狂，若當真踩下幾百斤的重量，我豈有命在？攝政王救了我嗎？可我若被馬踩死，豈不正合了他的心意？他又何必饒我？主兒，到時辰進藥了，再有半個時辰，陛下便該散朝來看您了。對了，今兒一早，長春宮的新妃娘娘竟派人送了上等的百年野山針來，她淺些把八殿下。温妃那個狐妹子，前番老九挨了廷杖，陛下便連着陪了他5日。如今老九墜了馬，皇上又連着陪他。以本宮之見，這分明就是那狐妹子故意爭寵的手段。好一個苦肉計！這深宮大院裡，誰還沒個帶棒的皇子了？他能傷，本宮難道就不能傷？來人，將八皇子摁住，打折他的腿！使不得，这可使不得！母妃三思啊，万萬使不得！儿臣可是您10月懷胎調來的親骨肉，虎毒尚且不食子啊，母妃！窮養兒子，富養己，本宮絕不叫溫妃那個狐妹子得意忘形。母妃英明神武，一眼便識破了那溫妃的詭計。只要九弟盡快恢復身體，溫妃的手段便可不攻而破。我兒言之有理，快去本宮的司庫裡挑幾支上乘好藥材，即刻給昭蘭殿送去，務必讓九殿下大補特補。那新妃送来的這批藥材，要送到太醫院着重檢查一遍嗎？不必，他與母妃鬥了半輩子，手段層出不窮，下一步要走什麼棋，捏捏手指頭都能掐算出來。禀九殿下，攝政王府重封統領求見。黄鼠狼給幾百年，但凡沾上攝政王府4個字，絕無好事。讓他進來。敢問殿下，雙兒姑娘可曾回宮？統領說笑了，雙兒既已得了皇叔的恩典，入了王府，怎麼會憑空回宮？唉，昨夜王府裡給雙兒姑娘安排下處，想是底下人嘴碎，說了幾句不中聽的。雙兒姑娘受不住委屈，留下了這方帕子，便哭着跑出了府，至今下落不明。這是雙兒的帕子。雙兒姑娘如今已是王府的通房，若殿下有幸見着她，還請規勸她早些回府，免得攝政王掛心。卑職告退。雙兒跟了我整整9年，他強行把人擄走，又惡人先告狀，自己撼動不了他分毫，沒有半點辦法。我究竟哪裡得罪了他？他就這麼恨皇室，這麼恨我？九殿下，今日不是休沐，您怎的上學院來了？太傅忙您的，學生只是在宮裡悶得慌，來聞聞這筆墨香，靜靜心。我以為躲在昭蘭殿能置身事外，可大皇兄夫婦生死未卜，雙兒下落不明，活閻王根本沒有放過我的意思，還不知會有多少人折在他手裡。他就是一個心狠手辣的劊子手。既來之則安之，殿下那篇群書治計可不能再拖了。在你這個年紀時，你的7個皇兄全都結業了，只有你跟八皇子還……唉，罷了罷了，念您有傷在身，老臣先去催八殿話，明日再來查您的備訴。謝太傅。九皇子糊塗了，臣姓江。阿離，聽底下人傳話，說你找我，我一刻未敢耽擱，便趕來了。長話短說，大皇兄夫婦被困文典山一事，此時你可得知細情。山匪盤踞於文客山上，此山地勢複雜，難以涉足。昨日六皇子嘗試了招安的法子，安撫山匪，可那群粗人根本不接受招安。文川山，暮云，之前骑射大考時，不正是從文川山過嗎？我知道密林遮漾中一條上山的小路。當真？你看這裡。暮云，
從這裡走便可抵達山腰。你看這邊。阿里，我这就去。阿里，你究竟把霜弄到哪里去了？霜儿？哪个霜儿？哦，那个宫女。小九将她送给本王时，便该预料到她的下场。你把她怎么了？任何欺骗本王的人都不会有好下场，自然也包括你。她不过就是一个宫女，何苦跟一个宫女过不去？可是，明明是你害她落得这般下场。不过，小九啊，你也别太介怀了，到底是个宫女而已，不足挂齿。瞧，现下咱们的手上都沾了血，我们是一样的人了。疯子，你定会遭报应的。少废话，那夜的女子到底是谁？我不知道。你若不知，怎会为其隐瞒？若不知，那只香囊怎会在你的宫殿？还是说，是你？你恶事做尽，还企图害死我！你的阴谋诡计不会得逞！放開我！好大的膽子！九殿下，老臣给您送群书治教来了。奇了怪了，刚才不还是跟秦家的小宫在这里吗？怎的一眨眼便连个人影都没了？这逃学的本事见长啊！小九，叫得再响亮些，也好叫姜太傅好好看看你勾引皇叔的模樣。这个疯子，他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是霜儿与你春宵一宿，你害得他，还想要我凭空再为你变出一個人來嗎？是嗎？本王給過你機會，你若再嘴硬，霜兒的下場便是你的前車之鑑。那個女人就是霜兒。不見棺材不掉淚。不要！同為男子，你叫什麼？皇叔，天人之姿，我……廢物，性情軟弱猶如女子，這種情況下竟還敢肖想我，當真是皇室之恥。好險！幸虧我女扮男裝多年，自然也有着豐厚的經驗以及足促的準備，方才死裡逃生。這皇宮絕不能再待下去了。他若找不到那夜的女子，勢必不會輕易罷休。我得尋個合適的機會，盡快出宮去，遠離皇權與是非，想必掌權者也不會再盯着我了。主子，你去安排幾個男子，即刻送進招蘭殿。卑職奉攝政王之命，特精選了這幾位拔尖的公子，獻於九殿下。楚地持着殺千刀的，送完女人送男人，真當我是個只會用下半思考的禽？不，他在詐我。他對我起了疑心，我若推辭，那才真是做賊心虛。勞煩統領轉告皇叔，這幾位入不了本殿下的眼。主子料事如神，故而特許殿下自行挑選，只要殿下看得上的，便留下。就他吧。奴才謝殿下恩典。
求殿下怜惜。多大了？回殿下，奴才15。我昨日坠馬，右臂摔得青紫，至今疼得厲害。今日實在沒這興致，過2日再說吧。如果今日不完成任務，攝政王定會要了我的性命。奴才會伺候人，奴才什麼都會。九皇子，您只需躺着，享受便是，一切交給奴才就行。進了這招蘭殿，你便是我的人。若你當真怕小命不保，演戲可會？啊，演戲？疼！声音放柔些，叫！哎呦，殿下，疼！您轻些啊，些。这大白天的，九殿下平日瞧着清心寡欲的，想不到竟有這種嗜好。阿離，今日六皇子与王将軍帶了兵力，圍在山下與山匪談判，大部分山匪被牽制住了，我們有極大的幾率成功營救。山路崎嶇，你且跟緊我，我來開路。你先走着，我能跟上。噓，獨身一人，且是朝着山上的方向去，莫不是下山採買物資的山匪？沐雨，打鐘了！死心眼的山匪，放着好好的營生不做，偏偏要幹這喪盡天良的路子，連當朝大皇子都敢綁，看你們是吃了雄心豹子膽，活膩歪了是吧？還敢掙扎！今日落在我們兄弟手裡，算是你這賊走的報應。沐雨，行了，留他一口氣，我們正好利用此人做眼，尋找大皇子夫婦。還敢掙扎！今日落在我們兄弟手裡，算是你這賊走的報應。我倒要看看這吃了雄心豹子膽的貓賊長什麼。哦吼，這下是真涼涼了。摄政王的暗卫，完了！我前腳剛被那活阎王收拾，後腳就把他的貼身暗衛揍成了豬頭。怎麼了？這個人是攝政王身邊的暗衛，我以前見過。攝政王的暗衛怎麼會出現在文凱山？原本懷疑大皇子妃被試驗一事與攝政王有關，現在看來還真是他做的。四殿下，咱們要抓了此人嗎？不必了，抓了他恐會打草驚蛇，誤了咱們的正事。算你這狗賊走運，四皇子開恩，那便饒你一命。哼！哈哈哈哈哈！小九心細，沒想到昔日的貪玩竟幫了這麼大的忙，不知小九想要什麼賞賜？父皇，兒臣別無所求，只盼能如幾位皇兄一般出宮分府獨居。怎麼跟父皇母娘住着，委屈你了？兒臣仰慕兄長們建府立業，兒臣如今也能獨當一面了。你還小，等到18歲，自會為你安排府邸。你心性單純，貪玩愛吃好動，在外頭若是結交了些狐朋狗友，將朕的皇子騙走了，可如何是好？福海，取一根小金條來，賞給九殿下把玩。兒臣謝主隆恩。主子，屬下奉您的密令，前上文川山暗中營救大皇子夫婦，誰知半道上竟被九殿下與齊小將軍伏擊，被他們按在泥地裡一頓暴錘。他們打完人，竟還捏着嗓子假扮四殿下，企圖蒙混過關。屬下又不是聾子，怎會聽不出九殿下的聲音？楚離一口咬定是我收買山匪，綁架大皇子夫婦，是我做的事，哪怕謀逆弑君，我也敢承認。可我從未做過的事，
自然不會背這口黑鍋。派人去營救，結果還被楚離打了，給他送幾個男子，卻聲稱傷勢未癒，敷衍了事，結果扭頭就活蹦亂跳的上山打了本王的人。楚離好得很。九殿下留步。完了，苦主找上门了。摄政王今日宿在凌华殿，請殿下过去一叙。我尚未用晚膳，腹中空空，不如……凌华殿已備膳。我剛回宮，一身餿汗，實在有失體統，不如……凌華殿浴池水波正暖。我這手上的傷到了換藥的時辰了。這便更好辦了，只需傳御醫至凌華殿便可。九殿下，請吧。快，10萬火急，快去請我母妃來凌華殿撈我！人命關天，不得有誤。晚一步，你就替本殿下收屍吧。皇叔，您尋侄儿來，可是有何要緊事？手上的傷可大好了？還未呢，太醫說傷了筋骨，少說也得靜養半月。哼，是嗎？可本王看你拿彈弓彈經影時的身手好得很。这皇叔明鉴，侄兒當時只道那是山匪，情急之下就完全是瞎猫碰上死耗子。原來如此，殿下一片赤誠，本王深感欣慰。既如此，小九便留在凌华殿，為本王抄錄一鑽地藏經，燒給昭仁皇太后，以盡孝道，全當靜心養傷了。這活閻王是要把我的手給抽斷了。不知皇叔要的可及，侄兒不如將其帶回昭蘭殿，待抄寫完畢，定差人給皇叔送來。就在此處抄。求殿下請吧。這哪是要我抄經，分明就是故意對付我。母妃啊母妃，你若是再不來撈我，儿臣今日怕是要交代在這兒了。母妃怎的還沒動靜？天塌下來也沒你女兒的命要緊啊！楚地池，你這滿腹壞水的活閻王，你的心剖開定是黑透了的，混賬東西！救命！救命！皇叔，侄兒手背痛得鑽心，這經書可否容侄兒明日再？抄書給昭仁皇太后祈福，殿下倒慣會推諉。怎麼，在深山老林裡暴錘本王暗衛時，那股子生龍活虎般的勁頭去哪了？小九這般行徑，又何曾將本王放在眼中？再寫下去，手真的要廢了，這輩子就真成個廢人了。不管了，只要能保住小命，還要什麼臉面？皇叔，侄兒冤枉啊！侄兒知錯了。哦，錯在何處？侄兒知道皇叔派人上山，欲暗中營救大皇兄，卻被我攪了渾水，還被我跟秦沐雨搶了功勞。小九就是個只會搞砸差事的廢物，誤傷了您的暗衛，千錯萬錯都是我的錯。我以後再也不搞岔子，再也不跟您搶功勞了，求皇叔饒過我這回吧。這便想糊弄過去，至少得把九皇子拖下去，也打一頓，放解我心頭之恨。殿下此言差矣，你得了皇上褒獎，風光無限，何錯之有？本王正在獎賞你，
才會給你抄經的機會，你可要珍惜。踹就踹吧，只要能逃離魔爪，窩囊點也不是啥事兒。只要能保住我這條小命。皇叔，您早些休息，小九便先退下了，待地藏經抄完再給您送來。皇叔息怒，我腿麻了，腿麻了。我父皇刚赏的那根小金条呢？冒冒失失。没有金子的人生还有什么意義？沒有金子，哪來的銀錢、聽曲、喝茶、鬥蛐蛐？還像個木樁子似的杵在這兒作甚？捨不得走？不是，侄兒就是帶着你的金條，給本王滾出去！是。主子，看九皇子這模樣，不成氣候。皇上這般偏寵於他，依屬下看，不過是故意立個活靶子，將他推出來，給真正屬意的儲君擋刀子罷了。他不成氣候，那你怎麼還會栽在他手裡？屬下知罪。母妃，那我妃皇室血脈之事呢？那肯定是死罪的。那我恢復了女裝，豈不是就得死？對啊，你不是說你想恢復女裝嗎？你也沒說你想活着呀。母妃，你謹慎些，晚上跟父皇睡時千萬不要說夢話，說漏嘴。咱們娘倆的腦袋可就掛在您那張嘴上了。放心，你父皇現在上年紀了，晚上很好應付，頂多1刻鐘。哎呦，我的活祖宗哎，這種話可不行說。小九，你瞧好了，我苦練大半個月的騎射，今日定要獵他個30頭獵物，拔得頭剖，亮瞎所有人的眼。待會兒上高台領賞致辭，我帶你一起去。屆時，小九，我已經想象到你崇拜我的樣子了。喲，五皇兄難得出來走動一回，怎麼來了這樣的場合？豈非自取其辱？還請七天下慎言，
圣上有旨，凡皇亲貴族、官家子弟都能來參加秋獵。奴才懂什麼？本殿下是怕武皇兄瞧見咱們躍馬揚鞭，再低頭看看自己那雙廢腿，觸景傷情罷了。本殿下這可是體恤兄長。父皇常言，大楚的江山乃馬竇上得來，兒郎自當善騎射。只是七皇兄怎的年年秋獵落榜，回回都死死墊着底？莫非是故意將那頭籌讓與旁人？我當是誰？原來是一事無成、兩手空空的小九啊！我以往沒有拔得秋銅頭籌，你不也是嗎？哦，原來七皇兄與我是一樣的人。少來沾標，就你也配？五皇兄，今日獵場風大，你身子骨弱，仔細腿上受了寒。小九何苦為了我去開罪老妻？她生母乃是晉皇貴妃，素來心高氣傲，你惹了她，沒得找來麻煩。我打小性子直，即便跟他吵嘴，想必父皇也不會責怪。五皇兄，前些日子我受了傷，未曾出宮，但五皇兄溫潤謙謙的君子之風早已名聲在外，這京中不知有多少女兒家掛念着你。這是我表妹親手繡的安神香囊，還望五皇兄切莫推辭這番心意。我既已成廢人，何苦平白的耽誤了好姑娘？皇兄此言差矣，你這般光風霽月，又待人親厚，許多女子排着隊的想嫁呢。包括小九嗎？許多女子排着隊的想嫁呢。包括小九嗎？若小九是女子，也會願意嫁給我這種殘廢之人。真情若在，可迎萬難。参見吾皇，萬歲萬歲萬萬歲！平身！我大楚的江山，乃是先祖在馬背上拼殺出來的。打江山難，守江山更難。我大楚需要人才，朕更需要你們。抬上來！此乃西木鎏金弓，弓身以極寒西木打造，西木堅硬，無堅不摧。今年拔得頭籌者，賞西木鎏金弓。秋獵開始前，有誰想試試這把弓的分量，盡可上台。起開，讓我來！一群中看不中用的廢物，在此丟人現眼，也不怕叫人笑掉大牙。起！起！哎呦喂！你笑什麼？本殿下尚且拉不開，你這廢物怕是連弓弦都摸不着，倒有臉在此處齜牙咧嘴。我有自知之明，自然不會跟七皇兄一般丟人現眼。你這草包，我今日非教訓你不可！啊！我要告訴父皇，你打我！你惡心至極，哪有皇子跟他一般？地痞無賴樣！我若是跟他一般見識，反倒拉低了身份，平白惹人恥笑。阿烈，等會兒進了森林，遇到好獵物我替你射。你的箭羽上刻了內務府的暗記，只要你不說我不說，絕不會有人知曉。你傻呀！你若是把精力耗在我身上，拖累了你自己的戰績，若你能拔得頭籌，那才叫一個光耀呢。說起這頭籌，阿離，你可曾留意過一件怪事？去歲三皇子拔得頭籌，前年是大皇子，大前年亦是他人。每年攝政王的獵物總數，偏偏就只比當年的第一名少那麼一隻。攝政王征戰沙場，屢戰屢勝，騎射數自然不在事下。這回回都差這一星半點，究竟是技不如人，還是故意如此？他以這樣的方式挑釁皇上，也攪得所有人心裡都不痛快，他的目的便達成了。看來今年的結果也不會有什麼意外，那我們還不如好好玩玩。皇家獵場裡的動物可肥着呢。萧都督，那不是您的小外甥嗎？暮云，舅舅，
秋烈已然明剿，你還在此处拉着九殿下閒话家常，若是影響了九皇子的戰績，壞了九皇子名聲，你吃罪得起，還不快走！這林子深處刀劍無眼，那活綿王之前可是動過在秋烈上殺皇子的念頭。我若落单，豈不是任人宰割？況且活绵王可就在现场呢。皇叔历年秋烈便是戰果輝煌，小九自知騎射粗劣，登不上大雅之堂，不如今日就跟在皇叔馬後，替您打打下手，捡拾獵物，可好？你還會繡香囊？什麼？他這話何意？管他呢，跟他待在一起，他總不能把我也幹掉。等等，這深山老林四下無人啊！我若真巴巴的跟他獨處，他若順手把我給抹了脖子，連個收拾的活口都沒有，我這不是上趕着送人頭嗎？溜了。六皇子，您瞧，九皇子跟攝政王在一起。本王要的東西呢？主子，此药乃是黑二里严查的禁品，奴才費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才弄到這極其微小的一撮。就這麼點粉末，便足以使猛獸發狂？主子放心，藥性極烈。夠用了，猛獸癲狂傷人乃是天災，若是咬死了攝政王，那也是情理之中。就算他楚地池命硬沒死，只要咬死了他身邊的楚離，攝政王同樣難辭其咎。大皇嫂之仇，今日必報。